又到一辆嘉陵3轮，客户改了个大人，自胎6.00至12。目前的故障就是烧机油还有档位卡死，只有一档，其他档位怎么挂都挂不进去。倒档器也有打齿。客户描述近半年都挂不进去3档，因为3就空档一样。现在是只能在1档，其他档位都挂不了，感觉像档杆像卡死一样。这么多问题，那就拆散一探究竟。离合盖一开就不对劲了，这就是档位卡死原因。离合大鼓全部打碎稀巴烂，碎片把换档轴死死卡起了，挂不上档位，变不了档，就是这个原因。这个离合大鼓真的是惨不忍睹，这车坚持开到我这里已经好不容易了，这台发动机真的已经尽力了。发动机中箱也有破损，通知客户来看一下发动机尸体。曲轴轴承限位槽也打坏，毫无疑问发动机就是报废状态。不更换中箱外壳的曲轴会移位，更换的成本高，另外烧机油还得更换套缸，还有损坏的离合。于是客户最后决定还是更换发动机。同样还是更换250的发动机总成，外观和300是一样的，只是排量不同。开始装起，这个柴油3轮也是过不了多久就得修了。嘉陵3轮更换发动机已经搞定，启动看一下。赠送个启动杆，原来的已经惨不忍睹了。